我们今天看这个哥林多前书，那我们先了解一下哥林多前书写的这个背景啊。那要读这个哥林多前书的背景，我们就先干脆就 review 一下啊，这个使徒行传啊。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 PowerPoint 上面呢，1到28，这是讲到使徒行传的第一章到第二十八章啊，它里面的一些内容啊。前面五章的主角是彼得，还有第十章到第十二章呢，也是在讲到彼得啊，然后六七八这三章使徒行传啊，是重点是讲到斯提凡跟腓力啊，然后呢第九章就讲到扫罗他怎么样得救的啊，后面这个蓝色的全部都是讲扫罗，后来这个从第十三章开始啊，那时候名字就改成保罗了啊，保罗。好，那第二章呢是讲到圣灵降临，五旬节圣灵降临哈，三千个人信主啊。然后呢，第七章是讲到斯提凡殉道，那时候教会，后来接下来第八章就是教会受到逼迫呢，就分散了啊。然后第十章呢，讲到哥尼流信主啊。所以在这个马太福音第16章18到19节啊，他这么说，主耶稣啊，他就说，我还告诉你，你是彼得，我要把我的教会建造在这磐石上，阴间的权柄不能胜过他，我要把天国的钥匙给你，凡你在地上所捆绑的，在天上也要捆绑，凡你们在地上所释放的，在天上也要释放。好，主耶稣把这个天国的钥匙交给谁？交给彼得。那彼得就用这个天国的钥匙呢，就打开了两扇门。第一扇门是向犹太人传福音的门，就是在五旬节那天啊，他向犹太人传道，结果那天三千个人信主。那时候就是圣灵降临，对不对啊？降临在那些犹太人的身上。那下一次他用这把钥匙开启了外邦人信主的门，就是在哥尼流的家里面。所以那时候他也被邀请到哥尼流家里，向他们一传道之后，圣灵降临在这些外邦人的身上啊。所以这就应验了主耶稣那时候对彼得的预言啊，他把天国的钥匙给他啊。然后这个教会呢，就因此就建立起来了啊，借了两次的这个圣灵的浇灌啊。好，那我们现在重点是回到保罗啊，保罗。那保罗他是在第九章的时候信主了。那接着从十三章开始，后面一直到最后都是讲保罗的事情啊。第十三章、十四章是讲到保罗第一次出外旅行传道啊。然后呢，第十五章是讲到他们在耶路撒冷召开大会，讨论外邦人信主需不需要受割礼啊，需不需要受割礼的问题。那次做了一个很重大的决定，外邦人信主不需要受割礼，因为这是旧约里面的疑问啊。好，那这个第十六章到第十八章呢，就是保罗第二次的旅行传道啊。然后呢，十九章、二十章呢是第三次的旅行传道啊。然后接下来21章到二十八章呢，是讲到保罗那时候被关起来了，准备要受审啊，蛮长的篇幅。那第27到28章呢，是讲到他们第四次的旅行，这个旅行其实他是被抓去，要送到罗马要去接受审判啊。好，那我们看第一次旅行啊，下面这个地图，他是去了哪些地方传道啊？就从这个安提阿啊出发，因为那时候他们的这个教会在安提阿，所以那时候他第一次旅行传道的地点呢，就是下面这个居比路岛啊，就是塞浦路斯岛。那接下来到了这个小亚细亚的加拉太这个地方啊，所以这次的主要的传道的范围就是在这个地方，还是在亚洲啊，亚洲。那接下来就回到安提阿去了，这是第一次啊。这次是跟谁去啊？跟巴拿巴啊。那第二次呢？第二次旅行传道呢，就有一个大的突破啊。他这次是带着希拉一起出发啊，因为那个他跟那个巴拿巴闹翻了啊，因为马可的事情。所以这次他就带着希拉跟他一起动身，后来到了这个亚洲的最边边啊，那时候就看到一幅异象，就是马其顿的异象啊，左边那边就是马其顿啊，就要求他到这个马其顿这边来向他们传福音，所以他就过了爱琴海啊，到了腓立比，所以这个就是福音。这时候借着保罗这个传到欧洲去，所以这是保罗向欧洲这个传福音的这个开始啊。那经过腓立比之后啊，然后接下来往南啊，到了最后是到了哥林多这个地方啊，在
在哥林多这第二次旅行传道，他在哥林多停留最长的时间，停留了多久啊？停留了1年6个月啊，一年半。所以第二次旅行传道，他的重点我们要知道，就是说他的重点就是从福音从亚洲到了欧洲啊。然后呢，这次主要做工的地方就是哥林多啊，哥林多。然后接着他就回亚洲啊，经过以弗所到了耶路撒冷啊，之后再回到安提阿，这是结束了第二次的旅行传道啊。第三次的旅行传道呢，就是他是回去探望他之前他所传福音的那些地方，这次特别是在以弗所停留最长的时间啊，停留多久了？停留了2年3个月啊，比上次在哥林多还要更久，所以他在以弗所做工做得很深，然后呢，以至于全亚细亚啊都听见了福音啊，亚细亚是小。这个就是那个这个今天小亚细亚半岛里面靠左边的那个省份啊。好，那在这里啊，他就写了哥林多前书啊。好，那接着他就往北边去，然后这次又到了从那个菲利比那边又过到这个过了爱琴海，然后到了这个哥林多啊，在这边呢就探望以前所传到的那个地方啊。那接着他就沿着原路，然后最后再搭船到耶路撒冷啊，这结束了第三次的旅行传道。到了耶路撒冷他就被抓起来了啊，被抓起来这下子被关啊，被关在那边多久啊，被关了2年啊，在该撒利亚被关了2年啊。然后到最后就第四次的旅行传道呢，他就被押解到罗马去啊，所以那时候就坐了海路啊，那时候因为船又碰到风那个暴风雨啊，所以一直漂流到最后，下面这里有一个小岛叫做马耳他岛啊，马耳他岛就是圣经里面叫米利大啊，马耳他岛。然后呢，之后才到了罗马啊，这是他第四次的旅行啊。那时候在罗马又被关了2年，之后才得到释放啊。好，所以我们就看他的生平啊，从大概主后30年之后，大概主耶稣被钉十字架之后没有多久啊，没有多久，然后保罗就信主了。保罗信主之后啊，他就隐藏了，等于是说，对，隐藏了蛮长的时间。他现在有旷野啊，后来呢又回到他的故乡大树啊。那这段时间他做了一些什么事情啊？圣经里面没有讲。后来呢，他是被巴拿巴啊从大树啊带出来，邀他到安提阿去跟他们一同服侍。所以这时候他距离保罗距离他信主应该有10多年了啊，所以这十多年来说对他来说是一个装备隐藏的时间啊时期啊。那到了安提阿之后，他就开始后来就展开几次的旅行传道啊。好，那跟下面这些这个罗马的皇帝啊，我们看他那个各是什么时期啊，各是什么时期。那他最后殉道是在尼禄的手下啊。好，那他保罗啊，在他这几次的旅行传道当中啊，他就开始写了一些书信啊。那我们可以把它分成春夏秋冬啊，就是好像是保罗他的人生当中啊比较早期然后中期晚期的作品啊。那春天啊是可以说铁砂罗尼加前书跟后书啊。那这两卷书呢写给铁砂罗尼加教会。铁砂罗尼加教会也是算是一个 baby 教会啊，才刚刚得救，然后保罗那时候就被迫离开了啊，所以这是一个很幼小的教会，所以主要那个保罗在写这个给他们的书信的时候，内容也没有写得太深啊，就是春天啊，可以这么讲。到了夏天好像壮年啊，那时候写了罗马书啊，哥林多前后书，那加拉太书有人认为说是他最早写的，那也有人认为说是这个时期写的。那我们把它放在夏天，因为它跟罗马书哈内容像蛮接近的啊，所以这个是讲到教育方面啊。那哥林多前后书是讲到教会里面的一些问题啊。到了秋天呢，这个所谓的秋天的书信就是以弗所书、腓立比书、哥罗西跟这个腓利门书啊。好，就是他在罗马的监狱里面所写的啊。这个夏天所写的那个这个几卷书信呢，是在他第三次旅行的时候啊。那铁砂罗尼加前后书啊，是在第二次旅行的时候所写的啊。那最后这个冬天呢，就是他晚期了。这个是提摩太前后书跟提多书，
可以说是在他殉道之前啊啊写的啊。好，这是保罗的书信啊，我们可以把它分成这四组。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他保罗第二次旅行传道啊。第二次旅行传道，我们刚刚说他最大的突破是什么？从亚洲到欧洲啊。所以那时候他这个神禁止他在亚细亚讲道啊。所以那时候他就只好往北边去，到了特罗亚这个地方。在那个地方，神让他看到一个异象，马其顿人向他招手啊，恳求他过去传道给他们，所以他就过了这个爱琴海，到了对面的马其顿啊。马其顿就是希腊这个半岛的那个北边啊，北边那个地方。他先到了腓立比，对不对啊？那在那边他赶出了一个被巫鬼所附的一个使女，后来他自己也被关在监牢里面。可是监牢里面的话，神做了更奇妙的工作哈，当他们唱诗到赞美的时候呢，地大震动啊，后来狱卒就得救，这是腓立比啊。那接着他后来就到了这个铁萨罗尼加啊，铁萨罗尼加是马其顿的首府啊，他那个地方的人就逼迫他，所以他又跑到下一个城市叫庇利亚。庇利亚的人比铁萨罗尼加的人呢更加的这个有了一个 noble 这个比较高贵的一个心啊，所以他们就天天考察这个圣经啊，要知道保罗所讲的是还是不是，有很多人信主了。接着他从庇利亚呢就往南去，到了雅盖亚啊，雅盖亚省。那这里头他先到了雅典啊，雅典。那接着呢，他到了这个下一个城市就是哥林多啊，哥林多啊。所以我们说他在哥林多待了一年半啊啊，所以这次第二次的旅行传道在哥林多啊待了最久。那那时候他在哥林多遇到谁？遇到一对夫妻叫做雅居拉跟百吉拉啊。所以他们这夫妻呢，是支帐篷的，所以保罗呢就跟他们一起啊住在一起，一起支帐篷啊。直到后来啊，那个他其他同工来了之后，他才全时间啊在那边传道啊。那 OK， 一年半之后呢，他就离开哥林多坐船到了以弗所。那时候雅居拉跟百基拉呢就跟着他一起到了以弗所。好，那接着保罗呢就回到耶路撒冷去啊，去跟那边的教会报告。雅居拉跟百基拉呢就继续留在以弗所这个地方啊。好，那这时候有一个人过到以弗所这边来，叫谁啊？就是亚波罗啊。亚波罗是一个圣经教师啊，不过那时候他还不认识这个基督的救，他只知道这个那个叫什么，那个约翰，施洗约翰的这个信息。就后来百基拉跟雅基拉就把这个全辈的福音呢告诉亚波罗。亚波罗就心里火热，就他就后来到了哥林多去了啊。亚波罗就到哥林多去，那服侍那边的教会啊。好，那个保罗是在那边建立的哥林多教会啊。保罗是一个传福音的人，他是一个使徒啦。那亚波罗呢？亚波罗是一个教师，他是一个教师，所以他在那边就是主要就是帮助那些已经信主的人。他到那边倒不是传福音给那些还没有信主，他主要是帮助那些已经信主的人在真道上更加坚固，更加站立得住啊。好，那这个是当初哥林多教会的这个一些背景啊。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哥林多教会啊，这个我们把这个图放大啊。哥林多在什么地方呢？啊，它这个希腊这个叫做这个半岛啊，希腊这个半岛啊，它下面有一块地方啊。你看这个地方，它是在这样最南边啊。那这一块跟北边有没有相连呢？有，就是在东北角这个地方有小小的一块地方跟这个北边的这个陆地相连啊，其他呢都是四面都是环海啊。那这个相连这个地方呢，就是也是座城市，就是哥林多啊，哥林多。那东边呢，这边有一座城市就是雅典啊。好，那所以这个从这个北边这个大陆啊，这个半岛要到南边这块这个地方啊，都需要经过陆路的话，都需要经过哥林多，对，所以哥林多它是位居在这个要津啊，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交通的这个要道啊。你走陆路要经过这里，那海路呢？海路它如果从爱琴海这边要到意大利那边的话，照理说走下面这边是就很正常，对不对啊？但问题是这个南边呢，这里有一个危险的海域啊，所以那个船只都不太敢经过那个地方，因为那个地方那个风浪非常的这个大，很危险，很多船只在那边都沉没啊，
所以他们就尽量避免走这条路。那怎么办？他们可以走北边，就从这个哥林多的附近，从东边呢船只到了这个哥林多的这个这附近啊，停泊在那里。那从西边呢，也是到了哥林多的附近啊，就停泊在那个地方。那从在这里啊，他们再把这个货运啊，这个转运过去啊。我们看一下这个放大的这个地图啊，哥林多在西边啊，这边就是有一块很窄很窄的地方啊，这个叫做地峡啊，不是海峡，叫地峡。这个地方啊，那个陆路从这边从东北到西南啊，都经过这里啊。地峡这个地方啊，这个希腊人啊，每两年在这举行一个运动会，叫做地峡运动会。它的规模呢，仅次于这个奥林匹克的运动会啊。奥林匹克运动会是四年举行一次啊，但这个地峡运动会是两年一次啊。好，那好，这个哥林多的这个东南这边有一个港口叫做坚格里啊，那北边那边有一个港口叫做利剑港啊。好，所以这个是刚好在这个地峡的这个一北一南啊。那所以从这个东边来的东南来的这个船只啊，就到了坚格里这边停泊。从北边来的这边船只呢，就到了利剑港啊。好，那现在有货物怎么办啊？那小的船呢？小的船他们就直接把这个船啊拉上岸啊，给它拖到对面去，从那边再下海啊。那如果大的船拖不上来，所以他们就把货运呢在那边卸下来之后，运到对面的港口，然后再从那边再装到另外一艘船上面去。所以这个地方就变成是陆路的一个交通要道，有同时又是海运的一个转运的一个地方。所以哥林多变得非常非常的繁华啊。好，那这地峡这个地方呢后来就开了一个运河啊，开了一个运河。这个运河是什么时候开工的呢？是尼禄的时代就开始开工。但是一直到了19世纪末才真正的完工通航啊。所以你看到这个照片就是那个运河啊。好，运河啊，所以要把这个挖通也要不少的工程啊。那哥林多啊这个城市，我们看到这个照片是它的古街道的遗迹了。它是雅盖亚的首府，雅盖亚就是希腊半岛南边的那个省份叫雅盖亚，北边叫什么？叫马其顿啊，南边是雅盖亚，雅盖亚就包括了雅典，包括哥林多啊、斯巴达什么等等，这些希腊有名的城市都在这儿啊。好，那它是罗马帝国的第四大城啊，它等于是希腊半岛里面最大的一座城市啊，比雅典还要大啊。比这个什么铁沙龙一家还要大，它是最大的一座城。那它是整个帝国里面第四大城，仅次于罗马，还有那个埃及的亚历山泰，还有呢叙利亚的这个安提阿就是那个保罗他们被差遣出来的那个教会，是这个是第三大城啊。那哥林多的第四大城，他那时候人口大概有25万啊，但是其中多半都是奴隶啊。那居民是来自帝国各个地方，人种非常的复杂。为什么？因为那个地方是就是交通要道嘛，各路人马都在这里汇聚啊。那这是保罗第二次旅行传道当中所到人口最多、最富裕，还有呢也是道德最堕落的一座城市啊。古代有一句俗语说了：“活要活得像哥林多人啊。”这就刻画出这个城市的那个这个淫荡啊，淫秽啊，这个就是他们那边人就是生活非常的堕落啊。怎么个堕落法呢？你看这座城市哥林多，它上面有一个卫城啊，有一个等于是它的一个小小的一个比卫星城市还要再小，它只是一个好像是一个堡垒啊，有一个堡垒在那个地方啊。那上面有这个一个女神的庙啊，叫做阿芙罗代女神庙啊，这个是希腊的这个女神啊，但相当于罗马神话里面的维纳斯，是爱美跟性感的女神啊。那这座庙里面呢，有1000个庙妓啊，你所以可见这庙里面这个香火非常鼎盛啊，然后许多人到那边去朝拜啊，就是要跟这个庙妓啊发生关系啊，所以他这个等于是哥林多啊，算是一个非常淫荡的一个城市啊。那个比这个今天的这个赌城哈、还要更加的这个不堪啊，道德更加的堕落啊。啊，这下面这个照片是哥林多另外一个这个另外一个场景，这个是上面是卫城啊，
下面是太阳神的神庙的遗迹啊。啊，渭城呢，这个已经现在是已经毁了啊，你就看到是一些遗迹在这个地方啊。那下面这个图呢，是从渭城就往下俯瞰哥林多啊，啊，下面这个圈起来这个地方就是它的古城了 啊。那东边那边就是哥林多的运河啊，运河。好，那现在我们来看，保罗他写哥林多前书是什么时候写的呢？刚才我们看到那个他保罗到的哥林多啊，在那边传道一年半啊，传道一年半之后呢，后来亚波罗呢也到那边去传道啊。好，那当保罗第三次旅行传道的时候呢，他就先来到以弗所啊。第三次旅行传道，他在以弗所待了多久？待了最长的时间，他待了两年三个月啊，让整个亚细亚都听到福音啊。好，那在这当中啊，就哥林多那边教会啊，就有几个弟兄来哈，就是斯提板、弗图拿都，还有雅该古啊，雅该古这几个呢，来到以弗所啊，到那边去找保罗啊。那除了他们之外，另外也有那边的人啊，就把这个哥林多教会的这个状况告诉保罗。这个斯提板不是殉道的斯提板。对，这个不是殉道那个斯提板，斯提板早就殉道了啊。这是那个哥林多的一个信徒啊，这个保罗也给他施洗过啊。那这三个人他也带着这个哥林多的那个教会的书信来啊，给保罗啊，给保罗。那他保罗就知道说哥林多教会现在有一些状况，有一些问题啊，那他就准备要写信给这个哥林多啊。那他另外有几个同工啊，像提摩太跟以拉都，这时候已经被差派往这个北边到马其顿那边去了啊。那所以在保罗现在身边有谁啊？这时候他身边有亚居拉、百基拉啊，还有亚波罗。亚波罗本来在哥林多，他现在在以弗所啊，还有一个同工叫索提尼啊。所以他就拉着索提尼跟他一起联名写了这个哥林多前书啊，前书。然后呢，可能托就斯提板、弗图拿都跟雅该古啊带回哥林多去啊。这是在可能是在公元55年春天的时候啊，就不是太确定是哪一年，大概是55年春天啊。好，那我现在就看到啊，哥林多教会的特点是什么啊？哥林多教会啊，这个教会有一些特点。第一个特点是什么？圣经里面说他们是口才、知识跟恩赐都全备啊。这个教会里面有各样的属灵恩赐，他们也很会传福音，很会讲道啊。对于这个圣经里面的一些道理啊，他们也相当清楚啊。口才、知识跟恩赐都全备啊。那但是呢，问题他们有一些缺点，他们在那边的问题是他们结党。还有嫉妒，还有纷争。保罗说他们非常的属肉体啊，非常属肉体啊。那这个他们一方面他们恩赐全备，一方面他们又非常属肉体啊。在圣经里面，我们可以想到另外一个类似的一个人物啊，是谁啊？这个很有恩赐，但是呢，生命非常的这个幼小啊。在旧约里面，就这个图啊，这个图是谁？参孙啊，参孙。参孙就是可以跟哥林多教会somehow有一点共通点啊。他们两者的共通点是什么？就是说恩赐很大啊，但是生命很幼小啊。参孙就是这样，他有这个超自然的那个能力啊，可以击杀仇敌啊，然后他力量非常的大啊。他问题是他过的那个生活呢非常的堕落啊，跟一些女性之间啊，这个关系啊，这个非常的堕落啊。然后这个他身为一个拿细耳人，有些东西不该吃的，他居然也吃啊。所以，我们从他的身上，我们也可以看到啊，恩赐跟生命是可以是两件事啊。一个人可以很有恩赐，但是他生命是不成熟的啊。那哥林多教会就是这样子，他各样的恩赐很丰富。我们到了这个。哥林多前书第十二章那边就开始看到一些属灵的恩赐，十二章，还有十四章啊。但是呢，保罗说啊，这恩赐是很重要，但是问题是他生命更重要。所以在讲到恩赐方面，保罗特别花了一整章的这个篇幅啊，讲到什么？
讲到爱啊，爱，他说你如果没有爱啊，他就是再会讲到都像明的罗想的拔一样啊，他没有意思啊，没有意思。所以哥林多教会就讲他生命需要成熟啊，生命需要成熟啊，不是说我很会讲到很哇很有能力这样就 OK 了啊。他第三个特点是他成员当中多半是中低阶层的民众啊。保罗说你们这个信主的时候啊，蒙召的时候按着肉体有智慧的不多，有能力的不多，有尊贵的也不多。这第一章第26节所说的啊。所以啊，他们当中有很多是中低阶层的人啊，甚至有很多是奴隶啊，奴隶。因为哥林多教这个城市啊里面奴隶的比例蛮高的啊。好。然后呢，在这个教会身处于这个最富裕可是又很淫荡堕落的大城市当中。所以呢，这里的城市的这个这些信主的这些人啊，相对的他们因为这个背景的缘故啊，道德观念相对就比较薄弱，对不对啊？因为在这个大染缸里面总会受到一些影响啊，在别的地方说哎呀怎么可以这样子，他们已经见怪不怪了啊，一些不道德的事情。那毕竟这个地方还是希腊的本土啊，所以这个希腊的背景非常的深厚啊，所以这个教会也一样会受到影响。希腊人就是最崇尚的是什么？就是智慧啊，他们追求智慧，所以这个是哥林多教会的一些特点啊，是希腊的背景啊，那一个堕落的一个环境，但是呢，神给他们有口才、有知识、有恩赐啊。好，那这个教会有什么样的问题呢？现在保罗要面对的啊，所以哥林多前书啊，都讲到一些很具体的教会的问题啊。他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他们分门结党，灵性幼稚啊，灵性幼稚。保罗说啊，你这个灵性到底成熟还是幼稚，从一个点上可以看得出来，就是你是不是分门结党、嫉妒纷争啊？你当中如果有这个嫉妒纷争、这个分门结党啊，他说你说你在属灵都没用啊，这个是非常幼稚的表现啊。还有第二个问题是他姑息这个犯淫乱的人啊。有人把这个什么继母收来当自己的这个妻子啊，这个乱伦啊，那么这个教会觉得好像哎呀这没什么大不了啊，好，这个是他们姑息这样的事情。第三个就是彼此告状，而且还甚至于闹到外人的面前啊，不愿意吃亏啊。第四个，他们没有按着规矩吃喝主餐啊，所以当中有的人病了病死了死也不少啊。第五个，有人居然在里面教导说没有死人复活的事情。保罗说如果没有死人复活的话，我们信的都是白信了啊，所以这个要跟他们好好的解释一下什么叫死人复活啊。好，所以这个是哥林多教会的一些问题啊。然后哥林多教会他们另外还有对保罗就是提出一些疑问，他们的疑问啊，想要请保罗给他们解答一下。第一个是说到底结婚跟守独身哪一个比较好啊，这个很重要，对不对啊。然后第二个，基督徒可以吃祭过偶像的东西吗？在有些地方无所这个不会碰到这个问题，但在那种堕落的地方啊，这市面上卖的东西几乎都是祭过偶像的，基督徒怎么办呢？还有女人聚会该不该蒙头啊？好，那最后这个聚会当中应当如何运用属灵的恩赐啊？他们光有恩赐，但是怎么样用啊？请保罗这个说明一下啊。好，这个是哥林多教会他们自己本身的一些问题，还有他们的一些疑问，请保罗来解答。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哥林多前书第一章。第一章第一节啊，奉神旨意蒙召做耶稣基督使徒的保罗，同兄弟所提尼写信给在哥林多神的教会。保罗写信他常常有时候就也不是自己一个人啊，就是也找一个同工啊，跟他在一起啊，为他所讲的背书啊。那这时候提摩太不在，所以他找这个索提尼跟他一起啊。他说写信给在哥林多神的教会，就是在基督耶稣里成圣蒙召做圣徒的，以及所有在各处求告我主耶稣基督之名的人啊。所以他不仅是写给哥林多教会，其实也是写给各个众教会啊。基督是他们的主，也是我们的主。愿恩惠平安从神我们的父并主耶稣基督归于你们。所以前面这段是问候的话。那接下来第四节开始，
我当为你们感谢我的神，因神在基督耶稣里所赐给你们的恩惠啊啊，所以不管一个教会怎么样，保罗总是一开始先感恩啊，为着他们当中的这些优点啊，还有神给他们的恩典来感恩啊。唯一保罗一开始就骂人的是那个加拉太书了哈。好，那这个哥林多前面他是先为他们感恩哈。第五节，又因你们在那里面凡事富足，口才知识都全备哈。好，我们看这个 PowerPoint 上面有秀，他的英文怎么说啊 ？For in him you have been enriched in every way 啊 ，with all kinds of speech and with all knowledge 啊。好，所以他们不是这个都是一些中低阶层的人吗？啊，我们后面看到说啊，他们你们得救的时候啊，按着肉体来说，有智慧的不多，有能力的也不多，有尊贵的也不多啊。26节第一章啊，既然这个有智慧的不多，为什么他们就是凡事富足，口才知识都全备呢？但是你看这个英文就知道啊，他说在他的里面，在基督的里面啊 ，you have been enriched。In every way 啊，所以意思就是说，他们这些啊富足啊，就是这个在口才、在知识上面这些富足，不是他们原本就有的，是后来被 enriched， 对不对啊？就是让他们信了主之后啊，神把这些知识、把这些口才加给他们的。所以有的人啊，一信主之后啊，那本来好像突然开窍了，有人里面本来就有学习障碍的，有人说，后来他。做见证啊，一信主之后，结果突然神赐给他聪明了、啊。这聪明不是让他读书怎么样，当然读书可能也更会读了，但最重要的是开他的心窍，让他会读圣经啊。哇，一下子他里面那个悟性被打开了啊。所以这个是他们在当中也有很多人是这样子，本来浑浑沌沌啊，这个浑浑噩噩啦 啊，一些事情好像这个悟性没有被打开，但信主之后啊，哇，神开他的悟性，就他这个智慧啊，知识这个都被神更新啊。好，那连口才也是啊，本来有人这个讲话结结巴巴的，哇，这个信主之后，怎么搞了？传起福音来哈，都不会打结哈，对啊，真的是这样子啊。啊，那时候我在美国信主的时候，后来跟一个韩国的同学传福音，用英文跟他讲啊，做见证，讲完之后啊，我说你觉得怎么样？该不该是这个应该要信主啊？就他很意外的是说。他说江大神，怎么你的英文今天怎么突然变这么好？然后我说，对啊，奇怪了，本来是英文没有那么流利的，那天英文变得那么流利，他让他很惊讶啊。为什么呢？因为神的灵会教导我们，他会让我们被怎么样？被 enriched in every way 啊 ，with all kind of speech 啊 ，and with all knowledge 啊，所以神会把这些加给他的这个教会啊。所以哥林多信徒啊，他们的口才知识都全备，不是天生的啊，是信主之后神所加给他们的啊。好，那接下来下一节啊，这个第六节他说：“正如我为基督做的见证，在你们心里得以坚固啊，以至于呢，你们在恩赐上没有一样不及人的，等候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显现。”哦，所以他说他们在恩赐上没有一件不及人的。后来保罗在第十二章啊，哥林多前书第十二章讲到说圣灵的九大恩赐啊，意思就是说哥林多教会这九大恩赐都有，啊，哇，这个教会有这么多种恩赐，哇，不得了啊，不得了。所以他说啊，保罗就为了这个感谢神啊，然后他们呢，同时他们也在等候主耶稣基督的显现。英文是说啊，这个As you eagerly wait for our Lord Jesus Christ to be revealed. 英文还特别说你们热切的在等候主耶稣基督的显现。所以他们不是只活在今天，他们还有个盼望，知道主耶稣要再来，所以他们很热切的等候主耶稣的再来。所以对于这样的人，他说神有一个应许是什么呢？他必坚固你们到底，叫你们在我们主耶稣基督的日子无可责备。什么叫做我们主耶稣基督的日子啊？这个日子是单数还是复数啊 ？On the day of our Lord Jesus Christ， 这个是单数，所以是一天啊。那所以这个主耶稣基督的日子是讲什么？就是主耶稣再来的那一天啊。所以主耶稣再来的那一天呢，叫他们在主的面前呢，
可以无可责备啊，可以忠心到底，成为一个得胜者啊。好，他说神是信实的，你们原是被他所召，好与他儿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一同得份啊，一同得份。那英文是说 called you into fellowship with his son Jesus Christ， 跟主耶稣一同相交啊，一同相交也好，一同得份也好，其实都符合圣经上的真理啊。当我们有一天这个啊主耶稣再来的时候，我们要得着我们儿子的名分，对不对啊？那要与耶稣基督一同承受这个产业啊，就是一同得份。但是另外一方面呢，我们与他一同相交啊，有份于他啊，跟他有 fellowship， 这也对啊。好，所以前面这个是啊，为着这个教会，保罗大大的感恩啊。好，接下来这个转入正题啊，讲到他们的中间的一些问题啊。第十节，弟兄们，我借着我们主耶稣基督的名啊，劝你们都说一样的话，你们中间也不可有不可分党，只要一心一意，彼此相合啊。好，我们看这个PowerPoint， 他说一心一意，彼此相合啊。好，这里有一个问题啊，怎么样能够都说一样的话呢？一心一意呢？啊，到底谁要听谁的？每个人意见都不一样，对不对啊？那保罗的意思就是说啊，我们现在在教会里面啊，就不要这个意见那么多了，大家都说一样的话啊啊，这个。如果要往东，大家都说往东啊；要往西，大家都说往西。不要这个人说往东，那个人说往西啊。他说不要分党啊。这教会里面分两派，一派说往东，一派说往西。他说不要啊，都要一心一意，彼此相合啊。但是问题就是说，那到底要是你听我的，还是我听你的啊？对不对？好，那我们就可以参考另外一处经文啊，到底要听谁的啊？在那个腓立比书啊，腓立比是一个很好的教会啊，保罗在那边也碰有一些这个很神奇的故事，对不对啊？这个监牢的门大开啊，那结果那个狱卒信主了啊，那个叫做被鬼附的那个子女信主了，还有那个卖紫色布的皮的那个妇女啊，那个也信主了啊，那这个是一个很可爱的一个教会。后来他们在财务上多多的支持保罗啊。保罗不跟别的教会拿奉献，但是呢，只有这个教会他们的爱心哦，保罗接受，因为他知道这个教会对他无所求，他对他这种是完全的这个无条件的摆上啊。拿别的教会的奉献，还怕人家这个会说，哎呀，这个会给保罗一些这个一些什么一些限制啊。但是保罗对这个教会他非常的感恩啊，这个是充满爱心的一个教会。但这个教会呢，有一个小问题啊，就是当中有两个姊妹啊不和啊，所以保罗在这个腓立比书里面，他针对这个教会本身啊，这个几乎没有什么可挑剔，唯一可挑剔的就是说他们当中有这个不和的事情啊，所以他在腓立比书第二章第一节到第二节，他有这么说了，他说：所以啊，在基督里若有什么劝勉，爱心有什么安慰，圣灵有什么交通，心中有什么慈悲怜悯，你们就要意念相同，爱心相同，有一样的心思，有一样的意念，使我的喜乐可以满足啊！啊，他这里也是说要这个意念相同啊，有一样的心思，有一样的意念啊，跟这个哥林多前书里面说你们都要说一样的话，意思是类似，对不对？不过他那边讲的比较多一点啊。什么叫做在基督里有什么劝勉，爱心有什么安慰呢？这个 NIV 翻译的我觉得蛮好的啊，他这么说啊，他说 Therefore, if you have any encouragement from being united with Christ, 你们如果因着跟基督的连结而得到什么样的鼓励的话啊，这鼓励怎么来的？什么在基督有什么劝勉，就是有什么这个 encouragement, 有一些得到什么样的一些鼓励啊，激励。那这个是因为跟主耶稣联合之后主给你的那个记忆啊。还有呢 if any comfort from his love 啊，爱心有什么安慰啊，这个 NIV 说啊，如果你因着从神的爱那边你得着什么样的安慰啊，所以这个安慰是哪边来的？是从神的爱来的啊。这个劝勉是怎么来的呢？是因着跟基督交通而来的啊。然后呢if any fellowship with the spirit 啊，圣灵里面有什么交通啊？
啊，就圣灵给你传输了一些什么东西，圣灵告诉你一些什么啊。啊 ，if any tenderness 啊 and compassion 啊，如果有什么慈悲啦、怜悯啊，那这个可见这个慈悲、这个怜悯也是从神来的啊。好，当你感受到神对你的慈悲，感受到神对你的怜悯，你那时候才可以流露出慈悲跟怜悯嘛，对不对啊 ？Then make my joy complete by being like-minded 啊 ，having the same love 啊，就说。所以呢，你们就让我要喜乐满足啊？怎么样让我能够喜乐满足呢？就是说，那你们都要有同样的心思啊 ，like-minded 啊。这个人被神啊安慰了，那他就分享出来，对不对哈？那其他的人呢，也要因此啊得到安慰，对不对哈？然后呢，这个人从神的爱里面得着鼓励啊。那其他人呢，他说你们就要有这个。在这个享受同样的爱，就当神的爱临到他，那个人被安慰，那你们其他人也要同得安慰，对不对？当那个人从圣灵里面得到一句话啊，被激励起来，你们其他人也要同样的被激励，对不对？就是你们要同样的心思，同样的意念啊，然后 having the same love in one in spirit and of one mind 啊。好，所以在这里我们看到一个原则是什么样啊？一个教会要同心合意，要讲同样的话啊，然后呢，同样的看法啊，这些同样的这些东西是怎么来的呢？是根据我还是根据你啊？都不是啊，是根据神在这个教会里面所彰显出来的。所以我们这个就是这里的 point 就是说啊。我们要顺从主在这个团体当中的彰显跟引导。当然了，我们如果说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的话啊，我们还是有一些原则，比方说在教会里面还是有些伦理次序，对不对啊？年幼的顺服年长的啊，那这个比较粗信的顺服那些比较信主比较久的啊，或者说这个啊有属灵的上面有一些啊带头的啊，那个底下那些跟随的就顺服啊。这都还是有一些这个伦理啊，可以依循。但是另外一方面呢，还有一个就是说，你看到神在这个教会里面，神这时候在谁身上有一些启示啊，神给他一些话，然后呢，大家一查验知道说，这是神在借着他在说话，借着他在安慰我们众人，那众人就要同心合意啊，跟就顺服主在他们当中所说的话来往前行啊。所以这样的话就同心合意，不是说我要听你或你一定听我，因为每个人有时候都会错，对不对啊？但是呢，我们需要对神要敏锐啊，敏锐。神在谁身上？借着他说话，我们知道，所以大家说阿门啊。所以你看到那个在那个使徒行传里面，在耶路撒冷开大会是这样子啊。有的时候是保罗说话，有的时候是彼得说话，到最后雅各起来啊做总结，他说神那时候刚刚借着这个。彼得说了一些什么什么什么啊，他听得出来这个是神圣灵在借着彼得在说话，所以他到最后就下了一个结论，外邦人信主不需要受割礼啊。然后自己当然他也是回想到圣经里面有类似的话啊。好，他说啊，所以保罗在这个腓立比书那边他就继续说了啊，他说凡事不可结党，不可贪图虚浮的荣耀，只要存心谦卑，个人看别人比自己强啊。所以不结党啊，不结党就是跟别人同心合意啊。那同心合意怎么样能够同心合意？有一个秘诀就是要存心谦卑啊。你看别人比自己强，你就不会坚持自己的意思啊。所以这个是在教会里面啊，有时候啊，你要顺从啊，这个顺从人，然后呢啊，不坚持自己的意思，这是一种学习啊，学习让自己能够啊谦卑下来，这个不容易。那个这个需要我们付代价。所以那个在彼得前书三章十一节说啊，他说你们要什么？要离恶行善，然后呢寻求和睦，一心追赶。寻求和睦就是要合一了啊，合一。那这个合一要怎么样呢？他说要一心追赶。所以这个意思说是要付代价的，教会同心合一啊，必须个人要付代价，放下自己啊。这不是说天哎呀跟这些人都很谈得来啊，就不是这样子而已啊，有的时候真的需要放下自己啊。好，然后呢 ,OK,
十一节他说啊，因为格莱是家里的人啊，曾对我提起弟兄们来啊，说你们中间有纷争。你看中文不晓得这格莱是到底是男的还是女的啊，看英文就比较知道，英文是 Chloe 啊， Chloe 是女生的名字对不对啊？好，所以这个是姊妹啊，格莱是一个姊妹。格莱是家里面的人呢，就讲到说这个姊妹家里面的那些仆婢啊，是当中的他们的家里面的那些奴仆啊。好，那他们就告诉保罗了，说在这个教会里面当中有纷争，是吧？好，那什么纷争呢？他说我的意思就是啊，你们个人说啊，我是属保罗的，我是属亚波罗的，我是属基法的，我是属基督的。这个教会是保罗建立的，但是亚波罗也有功劳，亚波罗后来过去哈，成全他们，帮助他们，让他们在圣经的这个基础上啊，更加的这个往上啊建造啊。然后呢，基法就是彼得啊。圣经有没有提到说彼得曾经去过哥林多教会？所以为什么这个他们会提到，有一群人会提到说他们是属基法的啊？不晓得，但是有人在想说，他们可能这些基督徒啊，曾经去过耶路撒冷啊，跟这个彼得啊，曾经相交过，所以他们对彼得非常的这个仰慕崇拜啊，所以回来之后他们说他们是属基法的啊，他们也不属保罗，也不属亚波罗，因为这些人这个从耶路撒冷过去，哎呀，我们直接属于这个 center， 属于这个母会里面的那个使徒啊，彼得啊，那另外有人更属灵啊，我是属基督的啊，我是属基督的。好，那换我们现在把这个话重新这个改写一下啊，换成今天的环境，我们就不会这样讲。到今天我们会这样讲说啊，我是马丁路德的啊，就是路德会或者新义会啊，他们说他们是属马丁路德的。啊，改革中长老会呢，我们是属加尔文的啊。那卫理公会啊或者巡理会呢啊，说我是属约翰卫斯理的，可以这么讲啊。召会呢，召会说我是属基督的啊，对不对？召会那个 logo 的标志就是在基督里啊。好，所以呢每个这个每个教会都有他们自己所这个仰慕的啊，所追随的人啊，那这到底是好还是不好？有人认为说，这个今天这个基督教里面啊，这个分门别类啊，这个宗派这么多啊，实在不是一个好见证啊，不像天主教啊，就是好像看起来是很这个很同心合意啊，但是那也不见得，那只是外表的一个统一了啊，那组织上的统一，对啊，那但是基督教呢，就是有各个宗派啊，这到底好还是不好啊？这个见仁见智啊，有人说这个就是把基督各方面的丰富啊，这个彰显出来了。因为如果每个教会都是一个样子的话呢，基督很多的丰富好像也不容易显明出来啊。不过这也不一定啊。这个照这个哥林多这段话来讲哦，神是还是喜欢他们能够合而为一是比较好啊。因为我看一下那个主耶稣那时候在这个最后他要上十字架之前啊，最后在克西马尼园里面为这些门徒们的祷告啊，在约翰福音第十七章啊，他那时候祷告说啊，他那时候祷告其实为了什么？最主要就是为着门徒们的合一祷告啊。他说：“圣父啊，求你因你所赐给我的名保守他们，叫他们合而为一，像我们一样啊。”这个是为了十一个使徒，为了眼前这些使徒祷告，让这些使徒们能够合而为一。那同时呢，他说我不但为这些人，不但为这些使徒祈求，也为那些因他们的话信我的人祈求，使他们都合而为一啊，就是后来其他的因着他们的话而信主的，包括我们今天这些人啊。他说你所赐给我的荣耀，我已经赐给他们，使他们合而为一，像我们合而为一。我在他们里面，你在我里面，使他们完完全全的合而为一。好，这个是主耶稣在上十字架之前他很长的一篇祷告里面的重点，就是盼望教会能够合一啊，合一。那在旧约里面啊，这个上行之诗啊，诗篇133篇也提到说啊，看啊，弟兄和睦同居是何等的善，何等的美啊，讲到说教会合一的光景啊，这好比那贵重的油浇在亚伦的头上，流到胡须又流到他的衣襟啊，圣灵的膏油从基督这个元首这样流下来啊，那因为教会是合一的，所以肢体跟肢体之间就彼此是连结的，这样呢基督的丰富就可以流到全身。如果这个肢体呢
跟别的肢体是不来往的，那高油流到那个地方就中断了，它就过不去，对不对？因为它跟别的身体是不连在一起的。但是如果说是和睦同居的话，这个高油会流到全身，每一个基督徒他们就可以领受到基督里面所有的丰富啊。那今天因为有一些宗派的关系啊，有的这个宗派强调这个，有的宗派强调那个啊。以前我在那个最早信主的时候是在美南浸信会，在美国的地方啊。那个教会当时非常传统的这个福音派教会浸信会嘛啊。那时候我就问他们一个问题，说为什么在这个浸信会里面比较没有看到那些灵恩的彰显啊？那我问其中一个姊妹嘛啊。那姊妹说这也是他的一个问题啊，他在想说为什么那些神迹奇事在那个灵恩派的教会里面会常常发生，但是在我们教会里面很少看到，他也在一直纳闷这个问题啊。对，后来我是比较明白，因为那个教会是这个气氛里面就比较不是让这个灵恩能够这样彰显，所以当然这个神迹奇事就会比较少啊。好，那如果说一个教会是向着这个所有的这个基督的丰富都是敞开的话，他就很容易让这个膏油啊，圣灵的膏油流到你的身上，你就不会说受到一些限制。那今天有些基督徒就是因为这些宗派的限制啊，他等于是在这个教会待一阵子之后，他需要换一个教会。为什么？因为在这个教会里面所学的已经有限啊，他需要再到另外一个环境里面再学一些新的啊，这样才能够对基督的丰富更加的能够经历到啊。好，所以今天如果我们在一个教会是向着这个众弟兄姊妹都是，就是向着众教会是敞开的，接受其他教会里面的丰富的话，那在这里头我们就可以比较多得到一些属灵的喂养啊。那同样的，就同一个教会来讲，我现在不要讲到说众教会了，这样光是同一个教会里面来讲，这个教会里面弟兄姊妹们同心合意的话，那个属灵的力量是很大的啊，很大的。我们以前在召会也待过一段时间啊，召会里面的一个特点就是大家非常讲究这个合一啊，然后呢大家都要讲一样的话啊，所以上面带头的弟兄这个发出什么样的这个呼召，所以底下人都是好像军队一样啊，都讲一样的话啊，然后他们甚至于说有一些很有恩赐的人啊，这个为着这个要服从这整个教会的这个流啊，这个方向，他们都宁可把自己的恩赐放下来啊，那结果这样的话，当时一个很大的一个力量啊，所以当教会决定往这边走的时候，整个弟兄姊妹们都跟上去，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属灵的力量，同时也是一个很荣耀的一个见证啊。好，那这个我讲说是教会里面，但是问题是召会另外别的问题就是说他跟别的教会就不太来往啊，那这个就是很可惜了啊，很可惜。那好，那总而言之啊。哥林多教会里面，他就是面临在教会内部就有很多不同的派系啊，这让保罗非常的这个心痛啊。那他接下来他说了十三节啊，基督是分开的吗？保罗为你们钉了十字架吗？你们是奉保罗的名受了洗吗？我感谢神啊，除了基利斯布并该有以外啊，我没有给你们一个人施洗啊。好，然后呢，免得有人说啊，你们是奉我的名受洗啊。保罗传的福音，但是他现在有人要受洗了，保罗不亲自给他们施洗，乃是叫别人为他们施洗，这样呢他是避免一个什么副作用啊。我是被保罗大使徒保罗给我施洗了啊，这个有人会拿这个来夸耀啊，保罗就要避免这个啊，谁给我施洗啊不重要。就像这个你这个结婚谁帮你证婚其实不重要，对不对啊。我有个亲戚女儿要结婚了，就他把这个请谁来证婚了，请马英九来帮他证婚。为什么呢？因为马英九是他的这个大学同学啊，所以呢就让这个马英九在这个非常这个忙碌的当中啊，跑过来给他证婚。就这个马英九证婚有比较好吗？也不见得啊，后来扰民啊，对啊，扰民的时候，那些宾客啊，要去吃喜酒，都还要先经过安全人员检查，
啊，我妈那时候真的是很不高兴啊，她说我吃个喜酒还要全程被这个被收被检查，她说哦原来是马英九来了，真是。然后呢，后来这对夫妻呢结婚以后也是常常吵吵闹闹啊，这个有比较幸福美满吗？好像也不见得，对不对啊？所以这个婚姻的幸福不在乎谁给你征婚了啊，需要自己经营。一样，谁给你施洗有那么重要吗？没有，它只是教会的一个肢体代表啊，整个教会把你这个进到这个三一神里面啊。所以我们的重点就是说啊，我们的眼目不是在人的身上。那这些哥林多教会啊，他们就是以跟随保罗或者跟随这个亚波罗或跟随基法为荣啊。他说错了啊，不要眼目在这些身上。他说我也给尸体管家施过洗。此外给别人施洗没有，我却记不清了。保罗写一写，他本来说我都没有给别人施洗，后来想想，哎，好像有这个眼前的这位斯提凡弟兄，就是我为他施洗的。所以他想说，哎呀，我们记忆有时候还是有限啊，那个不要讲得太那个。但是呢，他强调的点我们是很清楚啊。他说，基督差遣我啊，原不是为施洗，乃是为传福音，并不用智慧的言语，免得基督的十字架落了空。他保罗很清楚神给他的使命是什么啊，传福音不是为施洗啊，所以我们很清楚知道神在我身上的托付跟使命是什么，会保守我们不会落入一些迷惑或者一些错误里面。有些属灵的这个伟人啊，神的时候呼召他们是要建立教会的，就后来呢他后来跑去干嘛？跑去从政啊！他觉得说他需要这个有很多人支持他出来从政，可是那不是神给他的呼召，就后来就搞得一塌糊涂啊！那有的人呢是神呼召他出来传福音的，结果呢他传福音传得好好的，后来他觉得说哎呀，这传福音不够啊，还要建造教会啊，所以他就把这些人召集起来，把他们啊成organize 起来啊，成为教会。可是成为教会之后，他的恩赐不在牧养教会，这个教会后来就乱七八糟啊，因为他的恩赐在传福音啊，那诸如此类啊，有的人就是因为捞过界，结果后来就不美了啊，没有让神在他身上的旨意啊充分的这个达成。保罗很清楚，他来不是要施洗，他就是要传福音啊，免得说衍生一些副作用。然后呢，传福音呢，他又特别强调，他不是用智慧的言语，免得基督的十字架落了空。这个什么叫基督的十字架落了空啊 ？NIV 是说 ，Let the cross of Christ be empty of its power 啊，就是基督的十字架了，它里面带着全能，带着全能。所以，当我们很忠实的把这个十字架的信息传扬出去的时候，它是带着大能的，像是炸药一样会爆发的。但是呢，如果你给它加上很多的包装啊，用那种哎呀很有智慧的方式，很有口才的这种表达方式给它呈现出来之后，他说哎奇怪了，那个爆炸力没有了，那个感动人的力量失去了，那个圣灵的大能不见了。为什么呢？因为你把它加上许多的调味品，给他用了一些包装啊，美化他。他说他不敢，他就是要原汁原味把基督的十字架传扬出去。因为为什么要加上包装？为什么要加上一些调味呢？因为十字架会让人家听了不舒服。所以十八节他说，因为十字架的道理啊，在那灭亡的人为愚拙，在我们得救的人却为神的大能。有人想说，哦，十字架，哎呀，这个会冒犯人啊，所以最好是讲的比较委婉一点。当你讲的委婉一点的时候，他说啊，这个就失去他的那个爆炸力。他说，那会轻看十字架道理的那些人是什么？是灭亡的人啊！他们以这个道理为愚拙，哎呀，愚昧。但是呢，对我们这些得救人来说啊，就是神的大能啊！所以当你传讲这个信息的时候呢，不是在你讲的多好啊，是圣灵在里面做工，神灵在里面印证啊。所以那些凡事预定要得救的，他一听他就接受了，那如果你要加上一些加工的话，那就反而这个弄巧成拙。所以第十九节他说，就如经上所记啊，
我要灭绝智慧人的智慧，废弃聪明人的聪明。这是神的巧妙，神的智慧，他要让人的智慧在这个地方没有任何的空间跟地步啊。二十节，智慧人在哪里？文士在哪里？这世上的辨识在哪里？神岂不是叫这世上的智慧变成愚拙吗？啊、哦，这个智慧人啊、智慧人就是那个希腊哲学家啊、哦，文士是犹太教的那些师父了啊、哦，拉比啊，然后世上的辨识呢，罗马的那些律师啊，啊、哦，对不对啊？这些人都是世界上最聪明、顶尖聪明的人，但是神呢，只说这些人在哪里啊？神让这个世界上的智慧啊，变成愚拙。为什么？因为神世人凭着自己的智慧，没办法认识神，所以这些都成了愚拙啊。神就乐意用人所当作愚拙的道理拯救那些信的人，这就是神的智慧啊。这句话让我非常拜服。那时候我还没信主，我听到这句话，我就觉得这句话里面充满了这个哲理啊。所以那时候这句话让我对圣经感到很有兴趣啊。世人凭了自己的智慧不认识神，神就乐意用人所当作愚拙的道理拯救那些信的人，这就是神的智慧啊，这是神的智慧啊。那然后呢？然后犹太人要的是神迹，希利尼人就希腊人是求智慧啊。好，我们看这个犹太人是要神迹，真的是这样啊。你看到这个福音书里面啊，主耶稣跟那些人啊，这个应对啊，在这个主耶稣的生命当中充满了神迹啊。那为什么呢？因为犹太人他们就是要看神迹啊，他们认为说一个先知哈、啊，怎么样能够知道他是一个先知呢？一定要有神迹印证他是一个先知，如果没有神迹，他讲什么话都不算。所以后来当使徒们他们出去传福音的时候呢，神也让他们能够行神迹奇事，用来干什么？用来印证所传的道，让人看到这个神迹就不得不相信他们所传的道是出于神的。所以当主耶稣那时候，那个约翰福音二章二十三节怎么说啊？当耶稣在耶路撒冷过月节的时候，有许多人看见他所行的神迹、哦、就信了他的名。所以犹太人他要看神迹、哦、你如果不行神迹的话啊，这个免谈啊、哦。然后这人，这个就是那个尼哥底母啊，约翰福音三章二节说，这人夜里来见耶稣说啊，拉比，我们知道你是由神那里来做师父的，为什么呢？因为你所行的神迹，若没有神同在，无人能行啊。所以他们特别要看神迹啊。啊，耶稣就对他说啊，就是对另外一批人，对犹太人说了啊，若不看见神迹奇事，你们总是不信啊。他们一定要看到神迹的啊。第六章约翰福音六章十四节，众人看见耶稣所行的神迹啊，就说啊，这真是那要到世间来的先知啊。所以你如果在犹太人当中你不行神迹啊，你就嘴巴闭上，不要多说了啊。然后呢，当时有几个文士和法利赛人对耶稣说啊，夫子，我们愿意你显个神迹给我们看啊。他们又来挑战耶稣啊，那耶稣前面行来不够，他还要多看几个啊。耶稣回答说啊，一个邪恶淫乱的时代求看神迹啊，除了先知约拿的神迹以外，再没有神迹给他们看。约拿的神迹是什么？三昼三夜在地里啊，在鱼的肚子里面啊，后来被吐出来。所以就讲到主耶稣死后三日复活的事情啊。法利赛人和撒都盖人来试探耶稣，请他从天上显个神迹给他们看啊，胃口越来越大啊。在地上的神迹不够啊，他现在要从天上显出神迹来，比方日头停止啊，这个日头往后这个怎么样啊，这个天上的神迹啊。然后希律也要看神迹，希律看见耶稣就很欢喜啊，因为听见过他的事，久已想要见他，并且指望看他行一件神迹。好，所以这个犹太人是要神迹，所以就没话说，他们就是要神迹啊。好，那希腊人是求智慧啊，求智慧啊。下面这个是拉斐尔绘画的，拉斐尔是文艺复兴的一个大画家啊。他这个题目叫雅典学堂，这里头把一些希腊的一些哈哲学家啦、数学家啦、什么一些什么语文学家啦，各方面的一些哈的人全部都画在这里面啊。这里中间的两个人哈，
左边靠左边那个是柏拉图所指的天啊，因为他讲了理想国啦，他都讲一些比较那个这个比较玄的事情。然后他右边那个是这个叫做亚里士多德，然后他的徒弟啊，那他手掌是往下啊，他是比较讲究现实面啊，现实面这俩是两个哲学家。那左边还有一个是苏格拉底啊，苏格拉底在穿咖啡色衣服的，那就跟别人讲话的一个啊。然后另外还有几个左边下面那边有一个人在好像在一本书上面写字啊，一个秃头的那个，那个是数学家叫做毕达哥拉斯啊，毕达哥拉斯。毕氏定理。毕氏定理，对。然后右下角有一个人呢弯着腰啊，在地上用圆规在画图啊，那个是一个穿深色衣服啊弯着腰的那个，那也是另外一个数学家叫欧几里得啊。所以然后这里头有拉斐尔自己，拉斐尔自己就是右边竖起来第二个啊，这个在一个柱子旁边右边竖起来第二个那个一个侧面一个年轻人啊，他把这些人全部都画在一起啊。啊，总而言之啊，就是希腊人他们倒不是在那边想看要看神迹，因为他们在他们的生命当中神迹其实不太多了。犹太人当中神迹是很多的，因为神在他们中间运行嘛。那希腊人他们就是讲究这个哲学啊，所以他们求智慧啊，求智慧。好，那23节啊，我们确实传钉十字架的基督，在犹太人为绊脚石，在外邦人为愚拙。钉十字架的耶稣，犹太人听了就要跌倒，那真的是然后没办法接受啊！在外邦人呢，哎呀，愚拙，怎么这么愚，听不出有什么这个啊高妙的道理啊！他说，但是啊，在那蒙召的啊，无论是犹太人、希腊人，基督总为神的能力、神的智慧啊！神开我们的眼睛，我们才知道，哎，这真的是神的能力跟神的智慧啊！因为神的愚拙总比人智慧，神的软弱总比人强壮啊！啊！所以有时候我们人就太骄傲了，总觉得说我比神还聪明啊！哎呀，我如果我是神，我不会这样做了。哇，这个是人的骄傲，人的无知。但是神的愚拙总比人智慧啊！神乐意用人所当作愚拙道理拯救那些信的人，这是神的智慧啊！26节啊，弟兄们啊，可见你们蒙召的按着肉体有智慧的不多，有能力的不多，有尊贵的也不多。所以我说这个哥林多教会，其实他们的背景啊，出生背景都是中下阶层的人比较多了，当然不是说没有高层的，也是有了，但主要都是中低阶层的人啊。但是他说啊，你们可以看得出来啊，神拣选了这些人，神拣选了世上愚拙的，叫有智慧的羞愧；又拣选了世上软弱的，叫那强壮的羞愧。神也拣选了那世上卑贱的、被人厌恶的，以及那无有的，为要废掉那有的，使一切有血气的在神面前一个也不能自夸。他们知道说，哎，这些人信主真的不是因为他们比较聪明啊，如果真的是要聪明才能够信主的话，教会里面不会有一大堆这些好像是这个学问啊，这个能力啊比较差的、比较软弱的，不会了。所以这个你聪不聪明在这里没有用啊。但你们得以在基督耶稣里是本乎神，神又使他成为我们的智慧、公义、圣洁、救赎啊！这英文是说什么？It is because of him that you are in Christ Jesus, who has become for us wisdom from God. 他神使基督成为我们的智慧啊！希腊人追求智慧，那是人的智慧，世间的智慧。神现在把一个神的智慧赐给我们，这个智慧是什么？就是基督自己啊！基督自己成为我们的智慧，对，就是你更多的得着基督，你就更多领受神的智慧，你更多跟基督相交，神的光就更多照在你的里面。所以你不是单独求一个智慧这个东西，你乃是在追求基督自己。你越多得着基督自己，你就越多得着这个智慧。那这个智慧里面还包含着其他的几样东西是什么呢？你看英文就比较清楚，他说Wisdom from God 是什么呢？ That is our righteousness, holiness, and redemption. 在这个智慧里面包含了我们的公义、我们的圣洁，还有我们的救赎。这几样就是因为神给我们有那个智慧，我们才能够得着的。基督要成为我们的公义，是我们的公义的外袍。我们今天能够披上这个外袍，因为神赐给我们智慧啊。
神赐给我们智慧，所以我们才知道要在今生要走一条圣洁的道路啊。然后呢，因着神赐给我们智慧，基督他就可以成为我们的救赎，成为我们的拯救。我们会接纳、接受他啊，然后我们会跟随他哦。所以这一切都是因为神的智慧临到我们啊。所以如经上记啊，夸口的当指着主夸口，就是说我们不再能以自己的智慧夸耀，因为不是靠着智慧我们信主的，也不能拿属灵人来夸耀，不能夸说我是属谁的，我是跟随谁的，唯有基督是我们唯一可以夸耀的啊啊！所以这个是在哥林多前书第一章里面让我们看到的，要同心合意，同时呢要追求基督自己成为我们的智慧啊。亚当当初选了另外一个知识善恶树的果子，错了，但是现在神把那个真正的智慧要给我们，就是基督的自己啊。好，那我们第一章就讲到这里，下次我们讲第二章。